哇，手抖开！好重，好重，好重！快！带哟，你带哟！按抖啊！这些怎么办？达人，用嘴巴舔，用嘴巴舔。蛋呐！学老，我想说看起来有点像。我的手啦！猜下我的啥吧？来吧个！我的手吧！阿伯啊，你们你有带来一片什么嘅喏？有用嘅，有乜嘅？你先看下后面有乜嘅？用一个洗饰品哦。那你讲这个洗饰品係做乜嘅？洗饰品就係就客家生命有消失的一個字吼，叔叔啊歸來時候，有向人對一個獅子的尊敬啊。大成哥，漢人吼唔單止對一個詩歸珍惜，還能對食的東西有個珍惜。高級當然嘛，我哋每個人對食的東西都嘛歸珍惜。對食的歸珍惜的話，上面有商業講，唔會說哈。有你講的話是就啲東西不擺下，你會想嘅以後要用嘅先哦。拜託你講，俺也是一個人。嘅師傅身世喺上面有冇嘢講嘅話，而係唔係識到用有可能有人嘅人哦，真係有呀，當然，啊冇人帶人啲錢嘅。好啊，冇啲個專門就是你講嘅啊，冇嘢講唔識，真的很假啊！真萬是一看到，哎，大人，哎，以王你好，哎，以王，八哥，以王有都冇反應哦。哎，以王你還好嗎？以王你在幹嘛？以王，不要吵了，我在享受美食。以王，你已經在吃哦，你都養在嘴巴裡哦。哎呀，沒有啦，其實這些螞蟻都是養在這些蟻巢裡面。你才剛拿出來吃。沒錯。你在吃董豬沒？我最喜歡的就是直接活着吃，讓他們在我食道裡面爬的感覺。你蠻暈身呢。阿莫，你不可以吃寬啦，你不可以吃寬啦。等一下講。啊，以王，我講問，你好神，最開始有會對一個你講嘅興趣哦。我大概高中那個階段台灣人很多人就開始玩起螞蟻來，然後那時候也接觸了非常多種台灣的螞蟻，後來接觸到這一種，應該說是唯一可以吃的一種螞蟻。這下嘢就一發不可收拾。唐紅也基本上的是有幾多嘅你講嘅料理做的是啦。當然了，肯定是要讓你們嘗鮮。唐紅喜歡幾碼是路個經濟哦。啊，人嘅按太人仲有按細，做乜嘅咯？因為螞蟻也是有分大小隻的嘛，小的群落，又或者是比較小型的螞蟻，就用這種比較小的。仲有一個殺狗嘅，哦，有個亞克力嘅，最多幾塊做的有一多。以這個來講的話，這個是裡面最大的。如果以小型螞蟻來說，養到上萬隻都不是問題。哈，一般哦，啊，差唔多做得有一嚿啊，有個你也講啊。如果你一直不讓他們擴展他們的空間的話，他們就會開始破壞這個巢。啊，所以我們定時就要看他們生長的情況，然後來擴展他們的區域，這樣。啊，人嘅拍嘅嘛嘅伊跟你講按太，你都唔會做出來啊。我們用滑石粉加酒精去給它稀釋，讓它可以更好的塗抹在這上面。等它乾了之後，螞蟻就跑不出來了。哦，按人嘅就唔是，它是完全密閉的。你講就冇空氣。螞蟻很厲害，它對空氣的需求比較沒有這麼大。我等下都會帶人的疫情來高看。冇帶人的小機器，佢們啲器具。器具有嘛嘅？我們就只要需要準備一個水桶，你們按你玩多啊。然後呢，就是剛剛介紹到的滑石粉，滑石粉哦，加酒精，給它塗一圈，乾了，螞蟻直接倒進來。啊，迄講唔係摕水管啊，唔係摕啲竹子底部。我用嚟尿咯。啲奶紅嘅用嚟用水。真係用水啊！啊，冇用那個東西用釀嘅啊你。吸塵器。迫不及待應該。達人選大概的一啊。你講了哈。好，我們先來看我們的目標蟻。好，要邊帶你就有們去找，沒錯，在這旁邊就有。真的就有。你們看這裡要邊那有啊？這裡都是水管，有沒有？有啊。有沒有？別太窄咩？這個黑的，會咬你冇？哦喲，你扭到一隻，扭到，特別好嘢。旁邊都是。要邊。來，你看它這個嘴巴嘴巴這麼大，因為怕它們會咬到你們的嘴巴來，我把它的頭摘掉。我知道。啊，吃就這樣哦。咩沙西米用嘅？沒米西，跟酸哦，好不好？多生，20塊以前吃寬啦。達人牛一隻不可以吃寬啦，上啊你吃。
啊酸哦，喂，要咬你呢。啊，无再生一段款。冇得食，冇得食，来去吃饭，冇我们。就去找他们的窝。好，来吃饭吃饭。你看现在这里哦，旁边就是一些小水沟。这个蚂蚁呢，它们通常会选择一些比较靠水源的地方，来筑巢。哦，等一下，你看这个，这个人家乱丢的烟灰缸里面，上面就爬了几只，有没有？然后你看这烟灰缸就长得不一样，它上面都是它们吐的丝。土的丝啊。你看我敲一下，好了，丢出来，油呢，油呢，油呢。我把它倒出来。只只大迄段地方去啊，会倒霉。几倒呢？哇！等一下哦，我们还要清洗过哦，干干净净，这样子一整窝，我们就给它抓起来了。还喷乙酸是不是？对啊，还会一直吐。反正还有它们的茧，茧是什么东西？就是它们会从卵变成幼虫，然后再从幼虫变成茧，它们会吐丝。它们这个巢哈，就是用它们幼虫的茧来做成的。它们的工蚁哈会抓着这些幼虫，把它拿去吐丝，做他们自己的家。等一下哦，我们应该还可以在这一区里面找到他们的蚁后。按这一个就会有以后诶。肯定会有。所以那个茧就会冲你的蚂蚁蛋安尼啦。对对对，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往下找。达人几厉害呢？安尼行它就有的哦。你看这边就有一根废弃的水管，有没有？我们只要看那个水管的开口就知道了。用的宽啊，用的宽啊。他们会在开口的地方用我刚刚说的丝把它堵起来。哦，你看这里有没有？哦，上个样呢，可以名毛，名也就会走出来，这就是丝哦。这就是他们。也就会在那丢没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里面有没有蚂蚁，因为他们可能是会搬家的。哦，有可能也已经抽了那木的，敲一敲，没有跑出来就是没有。就表示已经搬家了。没错。啊，生那个你讲有嘛个功用哦。这个蚂蚁哈，是有丰富的蛋白质的，而且呢，这一种蚂蚁还有抗发炎的效果。抗发炎的好果。对，对身体好。那像这种草丛里面呢，也是会有的。也在草丛底部会用得起。它们的巢很明显，就像这样子一样，有棕色的，然后会结成丝，一整块的在那边。这里就有一个，那呀，在这里。人家种就会也丢没。就是他们筑的巢。有诶，那边有几只。哦，有够有一些咯。乱，拿你乱。有啊，请问一下吼，像人鸟都安尼一个小窝啊，它有是有都在那讲啊。像这种小小的哦，可能就100出头，可能还不到哦。鸟狗也当然你讲最大的地方有多大？上千上万只都有可能。好，那我们再往下找，沿着这个水沟下去找。哦，你看这里，这一根，跟刚刚那根箱子就不一样了。入口就有尾呢吼。对，哦，有个入口就一大堆了，这里面一定有。先给它搬出来好了。来，全鱼王喷数啊！哦，等一下，哇，手快！好重！快！带哟，你带哟！按多。你看，这。啊，按多！啊，这些怎么办？达人，这些怎么办？用嘴巴舔。蛋呐！大丰收了！快，再跑出来啊！好多！掉下来了，达人！没事，会咬你的，好痒，它会咬人呐。还有，我们把这个洞口哦给它撕开来。达人，你不是说不会咬人吗？哦，这个咬人可痛了。好，就这样。达人啊，没有蚂蚁蛋哦，很多蛋呢，都很软呢。达人，也可以从你用很软哈。来，我们先换个地方讲哦，那个地板上都是。卵跟茧都掺在这里面了。哎呀，卵做的生啊！哦，卵做的生哦。啊无。都怎么会掉出来呢？真的不会爬出来，你看。哎呀，卵做的生哦。啊无达人饮食宽好诶。这个要我手下去拿哦，可能有点风险，就是没错。哦，你们闻这里面整个都是那个呛鼻的味道。真的吗？没错。皮宽了，他们这个遇到危险的时候，就会喷那个乙酸。哇，礼拜鬼要一吃的米西。以后哦，你数好厉害呢。在这里。
有没有？这一只就是了，特别大只。跟这个一般的有没有？你看这个体型就差很多了。哦，这样你都看得出来啊！没错，不愧是我们的蚁王。然后它的胸部这边中间这一节会有4个小点，然后他们找到地方筑巢之后，他们会把自己的翅膀脱掉，所以我们就是以这个方式来去找这个蚁后，没有这个蚁后就没有这个巢。然后像这种蚂蚁呢，它里面会有很多只蚁后，有些蚂蚁只有1只，这一种的话会有好多只，它有自己头长一串的蚁王位，可能会有上十几只都不是问题。它里面一夫多妻呢。所以它才可以生出这么多蚂蚁。红火蚁就是因为它也是一大堆蚁后，它才会有办法繁殖的这么快，才会变成外来去侵害我们本土的蚂蚁。像红火蚁啊，它用来消灭。它们吃的食物一定会带进去巢里面分给大家吃。所以有一种方法就是我们用糖水。加很简单的就是硼砂放给蚂蚁吃，它们会自己带回去给他们的群落里面的食物分享，然后吃着吃着，就灭了。好，大丰收，密密麻麻的。我们这一餐哦，就绝对是吃不完的啦。OK， 那今家等下你也讲归来都来的料理基地诶。来给各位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战利品哦。大概很多哦，这是一招拢无照出来哦。啊，以往你今仔带归来也要用来处理啊。清水下去，给它清洗一遍，把杂质去除之后，把蚂蚁挑出来，然后我们再去做料理。这可是好东西。这个头是真的硬。呀，经过我哋蚁王的料理哦，哦，哇，几麻烦哦，又要洗又要炒，啊，总算哦，我哋两套料理哦做好诶。来哦，我们先看到真蚂蚁上树，真的哦，真的哦。然后这一样哦，就很简单，我们的蚂蚁煎蛋，我们的碱跟卵全部都在里面。好，反正就对一个蛋中蛋，还是吃播。其實唔可以快些，要無人順。唔講牛多嘅嘢講嘅時嘅，要以為是順。唔可以快些，唔講埋嘿，以為是啲偏難。還是剛剛好像是安尼，本來天氣是下落雨，剛剛也就是辦咧戰亂嘛，那有嘛嘅。唔講哦，喺擺面吼，剛剛伊嗰種係我以為是跳跳糖嘛，我覺得跳糖有啲手才咬到會硬啊。啊，硬嘅東西咬到以後呢，我覺得剛剛都酸，會帶人米絲出來，所以我會貼皮啦，我會笑呢。係真係好，唔成色看啊！哦，喂，好真啊！裡面有老條油，我行一些。唔講哦，伊去米嘅一個嘢講，已經炸到炒的，最重要係咬下落去哦。伊要有安尼酸酸的米線出來，啊，當本有冇？本來就敢吃，啊，貴嘅米線嘅生活，最好食。我無人色看啊！好，你只看哦，多一些你講嘢多嘢好食，太好。喂，用我嘅跳油嘅米絲啊，人家你講嘅米絲要帶出來。重點是啲蒜米，就唔是在不用嘅吃誒。台灣蚁王這個來了解。哦，我剛剛看很久了哦，有沒有看到？哇，這裡有2隻蚁後，有沒有？我們就哇大口一口給它。唔該，我哋蚁王啊，迫不及待誒。香，我自己處理的料理哦，絕對是給它100分的。大拇的啦！蚁王，趕緊講，人家菜好食係好食啦，唔講吼，吃酒誒有冇？以為是上愛啉酒誒呢？等你們這些很久了。早就給你們準備好了，杯子也給你們準備好了。後面等下哦，這個是頭外的牛的一個蟲卵哦。卵哦，幼蟲跟鹼都在裡面。淋那個有冇個效果哦？這個哦，聽我們老一輩的說啊，有一種壯陽的效果。哦，啊，那個對多淋用的。來。好，你看，我哋蚁王哦。它的餐後也可以珍藏的螞蟻藥酒，今天哦，我們就來一飲而盡。再一擺佢剛才我哋蚁王啦，好，我係沙巴，哎，八個，我哋係沙巴，好得啦！哦，順，哇！哎，那你一个人要把它吃完了？刚真的很好吃，我们拍下最好吃的就是这个东西，这是拍来吃最多的。白吃到真的是好吃的。真的啦，那个冬粉上面都是那个蚂蚁的酸味哦，比加醋还好吃。等下准备好吃。
这盘被吃光了，有点厉害。